This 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5月24号星期三 I'll be seeing Candice 陈静瑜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 At Nadia Bong Mambalita 菲律宾卫生部宣布二价疫苗推迟日本月底接收 The arrival of the donated doses of Bivalent COVID-19 vaccines in the country will be slightly delayed, according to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马克思政府基础设施项目削减到 8.2 万亿菲币The cost of the Marcos administration's infrastructure program has been trimmed to 8.2 trillion pesos. 菲律宾税务局警告，拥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违者可被关半年。The Bureau of Internal Revenue has warned that owners of multiple tax identification numbers could face criminal liability. 拜登和麦卡提结束新一轮讨论，仍为旧债务问题达成协议。The Biden-McCarthy meeting ends with no deal on debt ceiling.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Chen Jingyu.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Philippine 卫生部宣布二价疫苗推迟日本月底接收。The arrival of the donated doses of Bivalent COVID-19 vaccines in the country will be slightly delayed, according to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据菲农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正在为新冠二价疫苗的推出做准备。虽然预计到货时间略有延迟，
目前定于本月底收到捐赠疫苗。据悉，超过39万剂的二价新冠疫苗本应于本周抵达，但由于需要协调许可证，因此再发生了延误。卫生部门表示，关于二价疫苗推出的准备和实施，部门备忘录已经签署，只等发布。卫生部正在尽一切努力，在本月底之前收到疫苗。首批二价疫苗原定于2022年12月交付，后移至今年3月。卫生部负责人维吉尔指出，卫生部自去年8月就开始与疫苗制造商进行谈判。二价疫苗是针对奥密克戎变异毒株和原始病毒的改良疫苗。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马克思政府基础设施项目削减到8.2万亿菲币。The cost of the Marcus administration's infrastructure program has been trimmed to 8.2 trillion pesos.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财政部部长本杰明·迪奥克诺表示，马克思政府的基础设施旗舰项目的总投资成本在经济团队剔除后已经被削减。迪奥克诺在新闻发布会上说，总投资价值以前是9万亿，现在降低为8.2万亿披索，因为政府的经济团队发现了一些重复性项目。今年3月，由小马克思总统担任主席的国家经济发展署董事会共批准了价值9万亿披索的194项综合投资方案，其中包括123个新项目和71个前任政府的项目。在总共194项综合投资计划中，目前正在实施的项目有68个，批准实施的项目有25个，等待政府批准的项目有9个，项目准备阶段的项目有52个，项目前准备的项目有40个。在正在进行的和批准实施的基础设施旗舰项目中，预计到2023年年底将完成19个。此外，共有79个项目的目标是在2028年或小马克思任期结束前完成。马克思政府正将国内生产总值的5%至6%用于基础设施建设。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税务局警告，拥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违者可被关半年。The Bureau of Internal Revenue has warned that owners of multiple tax identification numbers could face criminal liability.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礼物局局长罗密欧·卢马吉宣布，将对拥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的纳税人提出刑事指控。该官员表示，纳税人识别号在税务系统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它使税务局能够有效地监督和跟踪纳税人履行其纳税义务的情况。为了避免刑事指控等其他不便，当局敦促拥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的个人向他们注册的税收区办公室申请取消额外的DIN号。根据菲律宾税收法第275条明确规定，纳税人应该只有一个纳税人识别号，违者可被处于1000披索罚款和6个月的监禁。除了潜在的刑事指控外，拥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的个人在金融交易中可能会遇到困难，如开设银行账户或申请贷款。此外，多个纳税人识别号的存在会导致报税时的混乱。税务局强调了遵守有关纳税人识别号的规定的重要性，并敦促纳税人及时处理任何有多个纳税人识别号的情况，以避免法律影响并简化他们的财务事务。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汇率评级上调菲律宾信用前景至稳定。Fitch Ratings has affirmed the Philippines' BBB investment grade credit rating and revised its outlook from negative to stable. 据菲龙网报道，全球信用观察机构汇率评级已将其对菲律宾的信用前景上调至并确认本国的信用评级为 BBB。 汇率在其评级行动评论中表示，
已将菲律宾长期外币发行人违约评级的展望从负面上调至稳定。他表示，将展望上周至稳定，反映了会议对菲律宾在疫情后恢复强劲中期增长的信心增强，支持政府债务与国内生产总值之比在近年来大幅增长后持续下降。截至2023年第一季度，本国的债务与国内生产总值之比为61%，低于去年同期的63.5%。财政部部长本杰明·迪奥克诺在另一份声明中表示，菲律宾稳定前景的改善证明了本国强劲的宏观经济基本面。2022年经济强劲的增长表现为7.6%，2023年第一季度为6.4%。会议预计菲律宾经济在中期内将增长6%以上，强于 BBB 增长率中位数3%。这家总部位于纽约的信用观察家还确认了本国的 BBB 评级高于最低投资等级。迪奥克诺说，会议最新的评级行动反映了本国投资环境的改善可以促进强劲的经济活动，本国的劳动和就业条件的稳步改善进一步支持着本国的增长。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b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中国新任驻美大使谢峰抵美旅新。 New Chinese ambassador to the United States, 谢峰arrived at the JFK airport, hoping to deepen exchanges and cooperation between China and the United States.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ubabalik Bo on CNTV, 菲中新闻台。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Ann 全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拜登和麦卡提结束新一轮讨论，仍未就债务问题达成协议。The Biden-McCarthy meeting ends with no deal on debt ceiling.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5月22号，美国众议长麦卡锡表示，
他与总统拜登就提高债务上限议题进行了富有成效且专业的会谈，但仍未达成协议。据报道，麦卡锡表示，两个工作组将回到一起通宵达旦的工作，双方都知道最后期限，所以他们每天都会讨论，直到完成这项工作。与此同时，拜登在一份简短声明中表示，会谈富有成效。他表示，违约是不可能的，唯一向前推进的方法是本着诚意达成两党协议。他补充说，双方谈判团队将继续谈判，他们仍然存在一些分歧，但他认为他们能够达成一致。近来，麦卡锡和拜登进行了多次谈判，但双方一度相互指责，互不相让。随着拜登结束七国集团峰会从日本返回，基调似乎发生了变化。拜登和麦卡锡都对寻找共同点以避免经济灾难表示乐观，并派其高级顾问在未来几天敲定协议。另据路透社报道，美国财政部22号证实，若债务上限不提高，美国最早将于6月1号出现债务违约。报道称，美国财政部长耶伦致信国会重申，如果不采取行动提高债务上限，财政部极有可能无法在6月初，最早也就是6月1号之前履行支付政府账单的义务。此前，耶伦还多次警告说，如果国会未能提高联邦借贷限额，将给美国和全球经济带来经济和金融灾难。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中国新任驻美大使谢峰抵美履新。New Chinese ambassador to the United States, Xie Feng, arrived at the JFK airport, hoping to deepen exchanges and cooperation between China and the United States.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5月23号，中国新任驻美大使谢峰抵美履新。在纽约机场，谢峰与在场的中外媒体及各界人士交流互动。谢峰表示，很荣幸受习近平主席委派出任中国第12任驻美国大使。当前，中美关系遭遇严重困难，面临严峻挑战。他既感到使命光荣，更感到责任重大。他和他的同事们将迎难而上，担当尽责，不辱使命。谢峰强调，习近平主席提出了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三条原则，这是新时期中美正确相处的治本之道。希望美方与中方相向而行，从两国和世界人民的共同利益出发，朝着这个方向共同努力，按照中美三个联合公报的原则，妥善处理台湾等重要敏感问题，加强对话，管控分歧，推进合作，争取中美关系回归正轨。谢峰表示，在接下来的日子里，他期待与美国各界人士广泛接触，近距离观察和认识美国，同时探讨推进交流与合作。他也期待着与包括媒体在内的各界人士成为朋友，大家一起为中美关系思与行，鼓与呼。谢峰是第12任中国驻美大使，出使美国之前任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前任驻美国大使秦刚于2023年1月初离任回国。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圭亚那一学生宿舍突发火灾，至少19人遇难。 At least 19 people were killed in a school dormitory fire in Guyana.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5月21号，圭亚那政府官员表示，圭亚那中部一所学校宿舍发生火灾，造成至少19人遇难，另有数人受伤。据报道，当天晚间，马赫迪耶中学宿舍失火，困住了多名学生。圭亚那政府表示，由于天气恶劣，当地紧急服务部门正努力控制火势。圭亚那政府在声明中写道，目前死亡人数为19人，另有数人受伤，他们正在尽一切努力提供全面的医疗支持，但声明中没有指出受害者是学生、教师还是其他工作人员。当地警察局长克利夫顿·希肯22号说，初步调查显示，起火原因可能是人为纵火，目前尚未锁定任何嫌疑人，调查仍在进行中。圭亚那总统穆罕默德·伊尔凡·阿里22号宣布全国哀悼3天。圭亚那总理和教育部长视察事发学校，向遇难者家属表达慰问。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Southwesterly wind flow is affecting the western sections of Southern Luzon, Visayas, and Mindanao. Frontal system is affecting extreme northern Luzon. Batanes and Babuyan Islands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rains. Zamboanga Peninsula, BARMM, and Palawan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6到32度，必要是18到22度，苏雾是25到33度，达沃是25到32度。And that is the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Ann 陈景瑜，祝大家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视新闻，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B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呢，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Ann, Chen Jingyu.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Chinese Dongmeng 商务理事会、德州经贸代表推介会访菲团离访菲华商研总会。A delegation from the Chinese ASEAN Business Council and the Dezhou Economic and Trade Promotion Conference paid a courtesy visit to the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由中国东盟商务理事会执行理事长 RCEP 产业合作委员会主席许宁宁和德州市副市长陈小强共同率领的中国东盟商务理事会德州经贸代表推介会访菲团一行于5月14号上午10点地方菲华商联总会副理事长陈章成等诸领导在理事长施东方博士指示下于八楼董事会予以热情接待双方并作交流探讨首先由陈章成副理事长致欢迎词他希望能够通过中国菲律宾商机对接会进一步探索菲律宾与德州之间的商贸合作。菲律宾在建筑、物流、零售、农业、粮食、旅游等领域均有很大的发展空间和机会，希望大家能物色到适宜的合作对象，促进更多创业和拓展事业的机会。既由秘书长严长江博士介绍该会出席领导。许宁宁主席和陈小强副市长表示，代表团一行来菲主要是考察菲律宾的工商各业，看看有什么投资兴业的机会。
此外，就是向大家推介德州和当地的企业，寻找合作商机的伙伴。他们都希望能够与商总加深认识，以后能加强联络，大家互通信息，增强彼此间的合作。名誉理事长兼马尼拉华州中心主任庄前进、执行副理事长林荣辉和副理事长施子云亦相继发言，分享各自的经验和看法。宾主双方就一系列课题进行深入探讨，互相交流沟通。中午该会在七楼大礼堂设自助式午餐招待许宁宁主席和陈小强副市长一行。就坐主宾席的该会领导有名誉理事长兼华住中心主任庄前进、执行副理事长林荣辉、副理事长施伟廉、施子云、陈章成、洪建雄、陈华民、陈炳清、施清伟、秘书长严长江博士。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A delegation from the Shanxi Federation of Returned Overseas Chinese visited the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陕西省侨研访问团离访菲律宾中国商会。2003年5月23日上午，陕西省侨联党组成员、副主席、秘书长尚小红，咸阳市侨联党组书记、主席张小红，陕西省侨联三级调研员杜红军，榆林市委统战部四级调研员刘飞，陕西省人民政府外事三级主任科员邓玉平一行人来到菲律宾中国商会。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副会长柯志超、郑伟煌等总会领导和各分会及筹备会代表40余人接待了陕西省侨联访问团的来访，双方进行了亲切深入的交谈，就两国经贸往来、菲律宾社会发展、陕西省的经济发展和招商引资等话题进行深入的探讨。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副会长柯志超发表欢迎词，柯会长肯定了陕西省对外的经贸政策和取得的成就，并向来宾详细介绍了菲律宾中国商会的会务工作情况。陕西省侨联党组成员、副主席、秘书长尚小红在讲话中说道，非常荣幸来拜访菲律宾中国商会，感谢中国商会在疫情期间对陕西侨胞的爱护和关照，并向与会者介绍了陕西省的营商环境和产业发展情况。咸阳市侨联党组书记、主席张小红如数家珍般地介绍了咸阳市的基本情况。咸阳市紧邻省会西安，有着非常明显的区位优势，历史文化底蕴深厚，农业发达，工业体系在建立和健全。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副会长郑伟煌向来宾介绍了菲律宾的旅游资源优势，7000多个岛屿，风景优美，旅游资源丰富，希望代表团有机会深度体验。菲律宾中国商会陕西分会会长窦安鹏表示，感谢总会不仅仅在陕西分会的会务运营中给了很大的帮助，而且热情接待了尚副主席的一行。座谈会上，双方共同探讨了菲中经济往来的现状，展望陕西省和菲律宾中国商会各会员间合作的前景。最后，双方交换纪念品。本次活动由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副秘书长王慧珠和严南天共同主持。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I hope to see you again soon. 陈静云。 See you again tomorrow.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